一小孩意外掉入正在运转的洗衣机，结果肺部因此感染了10多种细菌。这是一件发生在长沙的真实事件。那肯定有人说了，洗衣服时明明加了很多大牌的洗衣粉或洗衣液，怎么洗衣机还是那么脏呢？其实问题不在洗衣粉或洗衣液，而是洗衣机根本没有你想象中那么干净。虽然洗衣机通过机械性搅拌可以让衣服跟洗涤剂产生摩擦，从而将衣物上的污渍溶解并排出，但衣物上的皮屑、汗液、死皮细胞等有机物根本做不到100%排出，残留下来的杂质就容易积攒在橡胶门圈、滤网、内筒缝隙上。等你把洗衣机的舱门关闭后，内部的湿度会提升到70%以上，而潮湿环境本身就有利于细菌或霉菌繁殖，再加上皮屑和汗液等有机物还是它们的营养来源，在这种情况下自然就会滋生大量细菌或霉菌。要知道，清水或普通的洗涤剂只能清洁衣物，根本清除不了门圈或内筒缝隙等隐秘地方上的顽固污垢和细菌。如果全家人的衣服都丢进洗衣机里清洗，细菌或霉菌就会随着水流附着在衣服上，一旦穿上这些衣服，霉菌孢子在抖动下容易飘散到空气中，就有可能随着我们的呼吸进入肺部，并产生大量毒素。这些毒素会损伤肺部的上皮细胞和肺泡组织，从而引发跟肺部相关的问题。你就说是不是有全家染病的风险了？所以有些小孩身上总是莫名出现瘙痒感或小红点，很有可能就是穿上带有细菌的衣服所导致的。更严重的是，有些人为了贪方便，把贴身衣物丢进洗衣机去清洗，那问题可就大了。等穿上被感染的内衣内裤，细菌或霉菌跟生殖系统直接接触后，就有可能引发尿路感染或滴虫感染等问题。据上海市疾控中心对家用洗衣机的采样调查结果显示，超过80%的洗衣机都检测出了细菌总数超标，大肠菌群的检出率更是高达100%，霉菌检出率超过60.2%。所以洗衣机一定要定期清洁，像这款莫蒙洗衣机清洁除菌液就很不错。以前大家都是找人上门清洗，不仅费时费力还费钱，多次拆机还会影响洗衣机的使用寿命。现在只需往内筒倒入小半瓶清洁剂，打开常用的洗衣模式，自己就能把肉眼看不见的霉菌渍全都洗干净，有高达99.9%的除菌除霉率，能有效抑制细菌滋生。即便连螨虫这种顽固的生物，它都能做到100%清除。每个月清洗一次，洗衣机用着干净又放心，洗完还有一股淡淡的柠檬清香，也难怪它有上万条好评。如果你的洗衣机一直没清洁过，又或者是洗出来的衣服带有异味，一定要试试这款清洁除菌液。只有洗衣机干净了，洗出来的衣服才能让家人穿得健康安心。